这把差四分就王牌一星的渡劫局能吃到鸡是我万万没有想到的。最后的那名丁真的给了好大的机会，丝血反杀简直是不要太离谱。这个号还是阿宇在玩，所以说还是老打法，飞火焰村旁边的这个小三房也去。虽然阿宇很喜欢玩杜家岛这张地图，但是我却比较讨厌这张地图，没灵感，真的是没灵感，不知道该怎么解说这张地图。打法太统一，每一局都是在重复，看他打杜家岛总感觉自己好像陷入了某种循环。看了一眼车库，没有人头可以拿，周围虽然有枪声，但是却打不到想象的人。把旁边的两座茅草屋搜完之后，阿宇就决定来火焰村看一看，看看这附近会不会有什么人头可以拿。哎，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，这是被哪里打的呀？听脚步，人好像在前面的破木头棚子里。他没有莽过来，那就先打一根肾上腺素，然后拔雷，看能炸到不。这个人估计是个老六，否则的话也不可能躲在那里不动。好多人机，又是一个人机，还想着继续去火焰村看看呢，没想到就上来人了。这波有点马枪，前几发子弹全部没有命中，不过好在敌人的枪法也比较水，第二波射击就把他给拿下了。现在第一条命还在，来火焰村继续发育一下，要是有人的话就跟他打，趁着第一条命还在。没想到这么大个村子里面竟然一个人都没有。点开小地图看了一下圈形，那个三方野区是比较靠近圈中心的，可以在那里待会儿，召回次数马上就没，不能再乱跑了。而且这把可是渡劫局，还差四分就王牌一星的渡劫局，一定要稳妥。这个号也是要上到无敌战神的，等把这个号打上无敌战神之后，下个号就开始玩海岛地图了。虽然海岛地图单排上分慢，但是它的观赏性真的很高啊，可玩性也要比渡家岛高出好几个档次呢。好的，就在这里待会儿，看下个圈怎么刷。圈刷了，这个点位不在圈，场上还有十名敌人。这个野区旁边是有一辆蓝色轿车的，开着蓝色轿车进圈，去圈内再寻找一个新的点位苟着。这个厕所就在圈，可以在这里待会儿。这个车库对面的山头是必有人呀，好在阿宇进到厕所之后，山头的敌人也就没有继续再进攻阿宇了。前进了三个名次，现在场还有七名敌人。这个厕所虽然不在圈，但是也不用着急进圈，跟着堵走就好，离圈也不远，就是四十米的距离，在待着的几十秒钟说不定还能再前进两个名次呢。排名分就是这么来的。看一下身后还有没有敌人，同时再收集一下场上的信息，为进圈做好铺垫。毒药开始缩了，又死了一个，场上还有六名敌人，等毒缩到脚下就开车走。又死了一个，没想到邯郸榜一都被人给打死了。以后起名还是尽量别这么起，打赢虽然很光荣，但是打输真的很丢人啊，而且丢的还不是自己的一个人。毒已经到脚下了，阿宇还不准备走吗？准备动身了，封一颗烟雾弹，打瓶止痛药补充一下状态。与此同时，圈内的人在打架，又死了一个，现在场还有四名敌人。哇，这个位置还不错，还留给阿宇一个小反斜的位置。还有三名敌人，听到脚步了，近点有人，但是敌人并没有发现阿宇。还有两个，一颗手雷没有炸到，再来一颗，还有一名敌人在哪呢？另外一名敌人在哪呢？哦，听到了，一个在屋子里，一个在……对，就这个，还有一个就是在屋子里了。哦呦，这个人是个高手啊，穿烟穿的这么准，人都没看到就被打到三枪。还被震爆弹震了一下，这个人的意识这么好吗？你没敢信，这都能吃鸡？这个敌人是被绕晕了还是怎么回事啊？前期消耗那么好，怎么关键的时候犯迷糊啊？打完这局游戏，阿宇是获得一个一夫当关的称号，杀了六个吃鸡，加了十四分，成功渡劫到超级王牌一颗星。无敌战神还在持续冲刺中。